奇怪的图画。我叫周周，是一家幼儿园的老师，每天的主要工作就是给小朋友们读各种各样的故事书。一天，我照常在书架里找书，找了几遍，却发现整面书架的书几乎都在本学期读过一遍了。小朋友们总是只喜欢听新故事，如果拿讲过的故事再讲一遍，他们一定会不高兴的。于是我又在书架上仔细找了一遍。正当我以为要无功而返，打算随便拿一本旧书离开时，却在紧贴着书架的最里面发现了一本书。书的名字叫《我来找你啦》，封面是可爱的小兔子和小熊，里面的内容也很简单，是一对好朋友互相找对方玩的故事，看起来就是一本常见又普通的少儿读物。我拿着这本书回到教室，给小朋友们慢慢读起了故事。电话接通了，小兔子连忙问道：小熊小熊，你现在有空吗？小熊说：有空呀。小兔说：太好了，那……我翻到了下一页，然而这一页的开头却印着一个看起来十分奇怪的图画。那是一个兔子，五官有些像拟人了之后的样子，但又保留了兔子的形状，像人又不像人，看起来倒是十分瘆人。而且这个图画印在了书中的字上，虽然没完全挡住内容，但也算得上十分突兀。正经的出版物怎么会出现这样的排版错误呢？而且这个图画也非常不适合出现在小孩子读的书里面吧。我不想让周围兴致勃勃听故事的孩子们扫兴，于是继续读了下去。我来找你了。等孩子们放学之后，我带着这本书找到了负责图书馆里的老师，告诉他这本书里的插图有点奇怪，如果是小朋友来读书可能会被吓到，最好还是把这本书稍微处理一下。图书老师看了看书，说：这本书我好像没什么印象，而且校内的图书都是经过严格审查的，不应该有奇怪的内容在里面呀。我打开书，想给他看一看那个奇怪的插图，翻到那一页时却发现里头什么都没有。怎么回事？应该是在这一页的呀。我来回翻找着书，正疑惑万分时，图书老师大概是想早点下班，于是将书接过，说：没事没事，周老师说有问题，那这本书就收起来，交给我就好。事情就这样解决。回到家里，我收拾好一切躺在床上，正打算好好休息时，又忽然接到了图书老师的电话。喂，周老师是吗？您今天不是说想再加一批新书吗？我想详细和您聊聊，您现在有空吗？来问新书的问题？我只不过是提了个建议而已，怎么还真的来问我？学校什么时候这么人性化了？我连忙回答道：哦，有空，我有空的。太好了，那……对面的声音忽然被电流音挤压，一阵奇怪的声音忽然从我的房间里响起。等等，门口的那个是……我来找你。